欢迎这么好看的你收看海口手机维修店老板工作碎片。冲冲冲！今天也要努力帮大家修手机的一天。玻璃窗外的雨滴渗透着潜入水的你。Hello，友友们，今天主角是一台三星 Z Fold 7折叠屏手机。客户说里面的大折叠屏幕坏了，找到我们让我们看看能不能换。这方面我们是专业的。话不多说，先来看看机子情况。这种折叠屏手机换屏拆屏幕的时候要特别小心。今天这台难度不小。慢慢把屏幕给拆下来。还要拆电池，慢慢的。到了装机环节了。我们用胶带缠住固定。换好了，验一下。完美，没有辜负客户。大家有任何手机问题都可以找我哦。我们下期见。